说你们都想回到一八年的夏天，那我觉得要去趟济南。一八年夏天最火的城市，褪去了网红的人潮，济南回到了原来的面貌。夏日里大明湖荷叶连天，我觉得夏天才是最可爱的季节。曲水亭街每家小店都别有洞天，歌里唱的户户纯阳的美景已成为传说，让我在余家桥找到了一家胡同里的饭店，青石瓦老房子里就有泉眼，西瓜黄瓜居然还有凤梨味的和乐怡小甜酒。午饭过后，小板凳大蒲扇在河边坐下，在定格的河两岸和旧时光干个杯吧。回不去的一八年的夏天，陪你过夏天的人还在不在身边？三年后的今天，我坐在济南的泉水边，想要夏日限定的凤梨味儿，定格这个瞬间。推荐这个三得利和乐怡夏日限定凤梨味儿，口感酸甜，果汁满满，很适合夏天喝。一起努力留住夏天吧。